齐小姐，初次见面多多关照。幸会，韩先生。十年，我也没想到还能再见到你。十年了，你都没怎么变。我们是什么关系？不正当关系。让他们扫你。姬星，祝你心想事成。新年快乐，韩婷。所以你今天很高兴。没许愿吧？给你补上。你觉得我们是什么关系？韩婷，以后你的幸福我来守。没遇到你之前，我从来没想过我会想要陪一个人过日子。我愿意。我所认为的爱，大概要到人生的尽头，回首之时，盖棺定论。我爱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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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七星，我爱你，韩婷，我爱你。